日前，《人民日报》官方微博揭晓了今年元宵晚会节目清单，小藏獒张继科和小鲜肉董力将会与大学生代表合唱歌曲，让粉丝们无比激动。今晚在央视今年元宵晚会上，全能科与大学生代表一起登台，并献唱了不为经典的《同桌的你》。身着朴素的张继科一开口便赢得台下一片掌声，其淡定的表演风格很压得住场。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的你，老师们都已想不起猜不出问题的你，我也是偶然翻相片才想起同桌的你。随后董力则献上了一首比较励志的《我相信》，难得的是董力在演唱时没有跑调，只不过演唱时还是稍显腼腆，倒是给观众留下了十分可爱的印象。有你在我